咳嗽，咳嗽啊，我看到它在下雪啊，在下雪，下雪的时候，雪下下来就融化到水里面，下下来就融化到水里面，你要讲大瀑布那个地方啊，温度还没升上来，温度还没升上来，温度还没升上来，主要是在那边，温度还没升上来。他们接是接了好几次，我的请求啊，让那边工地水啊慢点，但是他们那边工期紧张啊，暂时还没停，暂时还没停，那我们只能就观测一下子啊，只能观测一下子啊，只能观测一下子啊。好，那我知道了啊，知道了啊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